这里呢，就是北京最牛的钉子户——北京民俗博物馆，俗称是北顶娘娘庙。你敢相信吗？它差点让2008年的北京奥运会延期，并且水立方因为它还往北移了100米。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来跟着我一探究竟。咱们仔细来环顾一下这四周啊，西边呢是盘古大观，东边呢是水立方和鸟巢，只有它是古代建筑，显得特别的不搭嘎。当年在规划营建水立方和鸟巢的时候，是计划把这北顶娘娘庙啊是拆除的，但是在拆除的过程当中，发生了许多诡异的事情，到现在也没人敢提，也没人敢猜。那到底发生过什么样诡异的事情呢？这些事儿到底是不是真实存在的呢？为了建好鸟巢和水立方，这边的建筑啊全部都要拆除。但是呢，2004年的8月27号下午的3点钟，这拆迁队的人员来到了北顶娘娘庙。这几个师傅呀，刚刚爬上这庙门，就要把这门呢给拆下来。结果呀，突然是狂风大作，乌云密布，黑压压的乌云压得让人感觉喘不上来气儿。并且那一阵大旋风啊，把这水立方工地上的一些沙土围挡，还有当时那些临时的建筑物，全都给卷上了天。好多建筑物啊都卷了上去，然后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就落了下来，砸坏了不少的汽车和周围的建筑。这场龙卷风呢，足足刮了有10多分钟，把水立方工地上搞得是一塌糊涂。据说呢，当时有40多位工人在这场大风当中呢还受了伤。可是奇怪的是啊，紧挨着工地北顶娘娘庙，就这地儿，他毫发无伤。这施工队没办法呀，就暂停了1天。可是呀，到了第2天，又发生了一件怪事儿。挖掘机的几个师傅挖出了一大块布，当时这几个师傅特别好奇，就拿着手电筒啊往底下一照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吓死个人！密密麻麻的全是长虫、蛇，一团一团的，没有办法呀，干不了了，必须停工了。结果到了晚上，水立方和鸟巢工地上突然停电呢，而且还找不到停电的原因。你说奇怪不奇怪？但奇怪的是啊，就这远处住的这个居民楼里边的市民，看到这娘娘庙的上方是霞光万道，远处呢好像是仿佛黑夜当中点起了一团火。接二连三发生的怪事儿引起了大家的重视。当天晚上啊，就组织勘探专家、工程师还有民俗大师前来开会。这专家呀，就叫工人在庙门前15米处往下挖。令人惊奇的是，挖到了一个明代的青铜方鼎。据推测啊，这是古人埋葬的镇物，要原地埋回，而且是不能动的。这座从明朝就开始存放的文物古迹，不仅不能拆除，而且还要对它进行保护和维修。这娘娘庙供奉的到底是谁呢？供奉的是碧霞元君，民间呢称她为泰山老奶奶，就是泰山的山神。这件事发生以后啊，这专家呢就从泰山呢请来一块石头，放在了庙门口的位置。走，咱们跟我去看一看，就是我身后的这块石头。这块石头呢，被称之为泰山的五行石，是由泰山的大师亲自护送到此的，而且呢，经过大师的严格测算，摆放在了具体的位置。大家看啊，在泰山的五行石旁边，这里边呢还有一个说明牌，是希望呢能够看到它的有缘人都能够时来运转。祝愿所有看到这条视频的朋友们都可以顺顺利益，一帆风顺，2全其美，3阳开泰，4喜发财，5福临门，6大顺，7星高照，8方来财，9同心，10全十美，100日亨通，1000日吉祥，万事如意。那么关于我以上所说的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，告诉我。